大家好，很高兴能与各位一起探索心灵的智慧。在今天的内容开始前，我想请大家想一个场景，你是不是也常跟住家里的长辈，或是带住一颗求平安的心，走进香烟缭绕的庙宇，我们在那庄严的神像前合掌祈祷，但就在那个瞬间，你心中是否曾闪过一个疑问：我们眼前这位法力无边的大人，到底是神还是佛？所谓的罗汉跟菩萨又有什么差别？更别说我们常听到的释迦牟尼佛跟阿弥陀佛，他们是同一个人吗？看着画面上这些可爱的粘土角色，你是否也像中间这位朋友一样，脑袋里充满了问号？今天我不打算讲枯燥的佛学大道理，而是要用这份有趣的粘土指南，带领大家一次搞懂神、阿罗汉、菩萨、佛以及两大巨头释迦牟尼与阿弥陀佛的真实身份。准备好了吗？让我们开启这场神佛大解密的知性之旅。在台湾，神佛不分是一个非常普遍的现象。走进宫庙，你可能会看到土地公、观音妈与如来佛祖坐在一起接受香火。对大部分的人来说，只要灵验就好。这种心态其实反映了我们的一种集体潜意识，把神佛当成了宇宙级的自动贩卖机。我投入祈祷，神明就应该吐出保佑；我准备了丰盛的水果，神明就应该帮我化解灾难。这本质上是一种利益交换。但事实上，如果从佛教的哲学来看，神跟佛在宇宙中的境界与职责完全不同。这就像是你去求职面试，你一定会先搞清楚面试官是人事主管、部门经理还是董事长吧？职位不同，功能就完全不同。了解他们的背景与愿力，你的祈求就不会只是盲目的索取，而能转向一种更高层次的心灵学习。要区分神与佛，最核心的概念就是六道轮回。请看画面左边，这是一个巨大的、永不停歇旋转的木轮，里面住着天人、阿修罗、人、畜生、恶鬼与地狱。我们民间信仰中所祈求的神，在佛教看来，大部分其实还在这个轮子里面。他们可能因为前世积累了深厚的福报，所以成为天神，拥有强大神力。但天神的福报也是会用完的，他们依然受限于生老病死。而画面右边的佛，是已经跳出轮子的人。佛不再受烦恼、生死与情绪的束缚，他的修持重点在于心，远离烦恼，达到永恒的涅槃解脱。简单来说，神是这款游戏里的顶级玩家，而佛是已经看透代码、彻底登出游戏的人。既然佛是觉悟者，那这种觉悟是怎么分级的呢？在正信佛教的修行体系中，这就像是在一所宇宙级的大学里修读学位，依据自觉觉悟自己与觉他帮助他人觉悟的程度，分为3个阶位。第一阶是自觉，这就像是一个常年饱受病痛折磨的人，终于靠自己的努力发现了药方，他解决了个人的烦恼，让心灵得到了宁静。第二阶是觉他，这个人不仅治好了自己，还拥有一颗慈悲的心，愿意分享药方帮助大家一起脱离痛苦。第3阶是觉醒圆满，这代表你在修行与利益大众2方面都达到了完美状态。这3个阶位对应的就是阿罗汉、菩萨与佛。我们先来认识阿罗汉，这是小乘南传佛教的最高果位，他们的特点是专注于解决自己的生老病死与烦恼，证得了无我的智慧。用粘土人的状态来形容，阿罗汉就像画面中坐在透明泡泡里的僧侣，他已经上岸了，不再下水，也不再受轮回之苦。白话来说，阿罗汉非常像是一位充满智慧的隐士，他追求的是个人极致的清净无碍。他们觉得这世界太吵闹，痛苦太多，最重要的事情就是关上门，把自己这颗乱糟糟的心修补好。虽然这看似有些高冷，但这其实是所有修行的基础。但是有一群修行者觉得只有自己好，那不叫真的好。这就是菩萨，也是大乘佛教的核心。菩萨不仅追求自觉，更强调觉他。菩萨最让后世感动的地方在于他们的誓愿：众生度尽，方证菩提。在所有人解脱前，他们绝不先成佛。白话来说，菩萨就像是一位超级义工，明明资历已经可以退休享福，却选择留在第一线救苦救难。看画面上这位菩萨，正伸出手拉起苦海中的众生，这种不舍众生的慈悲，就是菩萨精神的缩影。我们熟悉的观音、地藏菩萨，都是这种舍己为人的代表。当一个人把阿罗汉的智慧与菩萨的慈悲完美结合，达到100%的境界时，这就是佛。佛是佛教修行的最高境界，做到了觉醒圆满。佛的本质是宇宙真理的觉醒者，他的智慧与福德超越了时空的限制。白话来说，佛是全知全能的圆满境界，如同明月朗照秋夜的清空一般。
佛陀的存在不是要我们崇拜他的威力，而是要作为一个过来人告诉我们，我也曾像你们一样在痛苦中摸索，但我走通了这条路。只要你们愿意拿起智慧的火把，每个人内心深处都拥有跟我一模一样的成佛潜力。讲到这里，我们必须纠正一个被影视作品误导很久的迷思。大家一定听过如来佛祖吧？很多人以为如来就是那尊把孙悟空压在五指山下的佛的名字，但真相是，如来并非某一尊特定的佛，而是所有成佛者的通用称号，是佛的10号之一。它的含义是成真如之道而来，也就是掌握真理来到世间救度众生的人。白话来说，这就像是总统或总经理是职称。释迦牟尼佛可以叫释迦如来，阿弥陀佛也可以叫阿弥陀如来。下次别再以为他只有一位哦。既然佛有许多位，那大家最容易搞混的就是释迦牟尼佛跟阿弥陀佛了。虽然他们都是达到圆满境界的佛，但他们掌管的大千世界与愿力完全不同。一尊佛负责教化我们这个充满烦恼的现实世界，另一尊佛则在遥远清净的净土接引众生。这两位巨头的关系其实是佛教中最具人性化、最温馨的互补系统。一尊是创始人，一尊是接收人。接下来我们就分别深入认识这两位重要的导师。释迦牟尼佛是我们这个娑婆世界的教主，他是真实存在的历史人物，大约2500多年前，他是古印度的悉达多太子。为什么说他是创始人？因为他是佛教的奠基者。在这个痛苦、诱惑与烦恼并存的五浊恶世中，他第一个发现并传授了脱离痛苦的真理，比如四圣谛与八正道。白话来说，他就像是佛法宇宙的董事长，是他亲自在这片土地上开荒拓土，为我们开创了修行之路。所以我们尊称他为本师，是我们根本的导师。那阿弥陀佛又是谁呢？他是西方极乐世界的教主，他的名字含义非常美，代表无量光智慧与无量寿福德。阿弥陀佛在过去时还是法藏比丘时，发下了48个大愿，立志建立一个没有痛苦的净土。他承诺，只要众生至诚称念他的名号，临终之时他就会接引对方去那里进修。白话来说，他就像是顶级进修学院的院长，提供了一个专注修行的完美环境。如果您觉得在地球修行杂念太多，阿弥陀佛就是提供您留学深造机会的导师。那么这两位佛到底是怎么合作的呢？这就是佛教中最人性化的推荐系统。释迦牟尼佛是推荐人，他在我们的世界宣讲经典，介绍阿弥陀佛与极乐净土的存在。他对我们说，同学们，这里环境太恶劣，我推荐你们去阿弥陀佛院长办的那间学校进修。而阿弥陀佛是接收人，他提供了一条捷径，让无法单靠自力解脱的众生能借由念佛的愿力往生净土继续修行。一个负责劝我们走离苦，一个负责接我们去得乐，这是最完美的接力救援。讲到这里，我们来快速做个总结。大家可以看这张精确的对比表，神为觉悟还在追求福报，仍在轮回中，特指是利益交换与心灵寄托。阿罗汉自觉者已跳脱轮回，特指是专注自我解脱。菩萨觉他者已跳脱轮回，特指是发愿度众，延后成佛。佛圆满觉悟者已跳脱轮回，智慧与福德达到100%完美。下次去拜拜，先跑一下这张表，你就会知道自己是在求一个现世福报，还是在向一位圣者学习智慧。现在来点实用的识别技巧。进到寺院，你可以看3个地方。第一，看大殿匾额，写大雄宝殿是供奉释迦牟尼佛，写极乐宝殿则是供奉阿弥陀佛。第二，看手持物与姿态，释迦佛常持钵或结说法印，阿弥陀佛常捧莲花或结接引印手掌向外。第三，看身边的助理，释迦佛旁通常是阿难与迦叶这2位和尚造型的罗汉，而阿弥陀佛旁则是观世音与大势至这2位华丽造型的菩萨。掌握这3点，保证你成为食神认佛的小达人。今天这趟之旅来到了终点，无论是追求现实安稳的神，还是指引解脱之道的佛，传统文化都充满了包容。但我们必须明白，万法唯心。当你分清了他们的愿力与境界，你的祈求就不再只是单向的交换，而是一场开启自身智慧与慈悲的觉悟之旅。佛陀不是要你跪拜的权威，而是引导你找回内心平静的导航员。希望这10分钟的分享能让您在繁忙的生活中也能像这些觉者一样，捏塑出一份属于自己的圆满与自在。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次见。南无阿弥陀佛。